在专业声乐老师的指导下，2024年乐音飞扬游学之旅正式起航。不仅要学习舞蹈，中华佛光青年总团的青年也专心学习声乐，优美的歌声立刻响彻整间练舞室。成果发表后，佛光山万年寺住持妙净法师也对佛光青年赞誉有加，期盼他们将佛法以年轻活泼的方式弘扬出去，也在丰富的歌舞课程中享受青春洋溢的假期。人人新闻菲律宾综合报道。